适合币圈80%的人的交易策略。网格交易法，其本质上运用的是低吸高抛的策略，就是先选好标的，买入一定的底仓，设定一个价格波动区间，并且把波动区间分为 n 等分。价格每跌一个格就买入一份，价格每上涨一个格子就卖出一份，进行低吸高抛，赚取波段差价。原理如下图所示，图中共发生5次买入，5次卖出，产生5对差价，共赚取5分利润。网格交易法也是一种量化交易法，不用人工手动交易，对于不能实时盯盘上的人来说，是个理想的自动交易工具。程序化自动交易可以克制人性中贪婪、恐惧和侥幸心理等弱点，在震荡行情中十分有效，震荡越多获利越多。